这个我就可以跟你们分享了，就是我在剪，然后有的时候我想说剪综合一点，如果没什么内容的话，我说我讲的没什么内容啦，多剪几个人进去，可是有些地方实在是就是我觉得说，哎，其必要性让观众知道，或我觉得很好笑啊，剪一剪一不小心就变成两个人一片了这样。我刚刚出的那一片，我刚上片有人知道吗？哎，不知道就是没开铃铛。刚上的那片就是剪了四个人进去啊，他们有的人也没什么内容，然后我也觉得不值得剪，然后不值得看这样子。我就可以把多人剪在一起，才在剪那个派克特那边。派克特光那一首歌，他唱加我讲，大概我就讲了实际大概讲了十几二十分钟吧，把它修也修了，修到大概八九分钟这样子。快速的想说这边怎么弄，这边怎么弄，啦啦啦，快速的操作。所以今天我们 take it slowly， 好吧？他的标题上面就打写说2v2吞并赛残酷来袭，瘦子 and 欧阳靖首战。那不就是他一定会选他吗？你们不想吗？我最想看的是瘦子跟二万组队，嗯，因为欧阳靖现在在观众的视野，包含在我自己的感觉，他就是有一点黔驴技穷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大概是那样，厉害是厉害，但是中文的造诣上面可能没有再继续加强这样子，嗯，那母语的关系了。香港人有分两种。香港人，一种人觉得自己是香港人偏英国，一种人觉得自己是香港人偏中国啊。欧阳靖他本来就是觉得自己是中国人的香港人啊，虽然他在美国长大了，嗯，他的整个立场跟态度是这样子。我看这个，我现在心态也有一些变化，因为他的逻辑实在太难猜了，也很难理解，也不是说不好啦，但中国节目就是现在就长这样，其他的节目也是这样子啊。你有看过《天赐的声音》吗？就是类似那样，已经惯性的都要写剧情这样子，然后进而影响到其他的节目。觉得他们现在综艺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做。你要真的去猜，是真的没办法啊！你要认真去听他们的歌，他们的歌的我们讲质量啦，又因为上节目而变化。那你对比起那些，如果是他们线下版本，甚至说大嘻哈这样子对比起来，就觉得说哦，那个质量没这么高，所以现在就啊，那看看他跳跳舞啊，然后扭扭屁股啊，也好啦，也好，我自己心态也有变化。TZT 哦 ，TT 哦，边盯着王座。哎，我今天喝的是咖啡，我不会生气，我也不会愤怒。我自己开台前是这么想的，看到那个盯着王座就有点牙感。TT 他。本身他是一个氛围跟长相的歌手啦，那他如果真的要讲他歌的内容的话，有几首有，而且他因为他是广州人嘛，没记错，广东广州，对不起，我分不清楚中国的地理。那有时候听他唱歌会有点干扣，安昂不分啦，就是跟周渝民一样，以前看周渝民演偶像剧的时候，然后他这样很帅，说。你要不要吃便当？然后就有点会有点出戏，你知道吗？亲爱的，我们一起去玩酸干吧。你就有点出戏，因为安安不分听起来蛮痛苦的。他是一个安安不分的人 ，TT。我刚刚听到那个前奏，他刚哦，我以为他要接哦嗨呀那哦嗨呀之类的，很像哎。这个我也会，这个我也会，嗯，我在我的示范歌里面弄。哎，等一下，听到这边做的还不他，等一下哦，我看一下那歌词。哦，我想说这么哈扣的歌词可以出现吗？就是我以为就一次性侵什么啊，一次性侵略。我想说，哇靠，这个歌词有点哈扣，竟然会出现在这上面，就有点疑惑这样。他刚刚唱的前面那个吧，那个货运站到码头本来就是他的 slogan 啦，是货运站到码头什么768到广州，我应该没记错吧？他把它写在这里面，然后去做押韵，还不错啦。哎，我觉得他这首还不错。欸，他做这边很聪明欸，他那个快嘴其实就跟我们上一次听那个纳吾克热一模一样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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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但是他在那个行与行中间留了一个 breakdown， 我觉得这个唱法让人家舒服蛮多的，就是又会惊艳又会舒服又不会腻，蛮厉害的。歌词是很烂啊，但是他加了这个旋律进去
现在整个编排跟制作上面，它变得聪明很多，欸，很主流啦，够商业，让人家听得进去。这个游戏根本没对手，这一句光是这一句歌词啊，差不多也有8763个饶舌歌手写过了。可是我觉得他的做法整体是厉害的。King Young Boss TDT 的道，我扛穿你的弱点，然后再对症下药。押韵押的不错，其实啊，虽然是大屌哥。刚刚有没有听到灰飞灰灰飞扬面灰飞扬面，就是那个昂昂会有点不太受得了这样子。可是因为押韵里面安昂都是很好押的韵，所以一定会写到。那听的时候就哎棒妥。藏果囊果。他这个押韵至少比我觉得就是干掉一众了啦，就是一众他们现在这一次去比巅峰对决，他这个押韵已经干掉一众的饶舌歌手了。他单押就是一个 bar 一个 bar 一个 bar， 每个 bar 都有单押，对，至少知道要这么做。因为我觉得他以前不管是请茶 vibe 都蛮 old school 的，就是他以前还是雷鬼头的时候 boom bap 那个风格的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觉得他应该也是功底是真的是不错的人。虽然写大屌歌，可是你认真去看他每一个 bar 这样子，他都有很注重说，哦，我至少要在这个基础上面再去讲屁话，不是从零分就开始讲屁话，他至少是从60分开始讲屁话，不是从零分开始讲。现在很多饶舌，包含台湾啊，包含美国，全世界都是，就是从零分开始就开始讲屁话这样子，那样子是让人家没有办法，啊，反正就 show no respect 啦。我个人，你看他还用了个延续的技巧，眼中钉，然后眼中钉，下一个 bar。刚刚那个技巧也是之前神经元的歌，他也会常这样子用，就是你这个 bar 的结尾是眼中钉，他下一个 bar 的开头用眼中钉这样子，这个其实就是技巧。他如果不要，而且他又长得帅，我从他的 bar 里面，我感觉得到他是有功力的。哦，这画面好会震动，好凶哦，好像在打电动啊。所以那个王座也是不能说的吗？然后他把它改成英文，可是改成他这个改成英文还可以啦。反正他本来前面就 get it 嘛，然后后面搭英文，我觉得是挺大的。如果原版是王座的话，我也不知道，他们好像用代名词是可以的吧？就像那个我有时候逻辑会被搞乱，没有办法认真的去听跟评断，甚至 reaction 的时候，是因为停在这个画面就正确了，搞不太懂他们的逻辑跟文化。比如说像那个尼尔辛 YYDS 对不对？因为那个翻译正常是永远的神嘛，依照他们的翻译啦，可是在里面那个翻译也是要改掉的。我不太懂他们的逻辑跟那个保鲜膜大概是要怎么样改，所以我不知道怎么样才是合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看到的时候我想说，有点奶油这样子啊。我想到了啦，我刚刚忽然 get 到，因为他们就像我刚刚说的，他们的政府跟文化也是有资讯强迫症的，就是这个东西敏感了就更新到那边，所以他们应该是不停的在更新吧。比如说从10个词汇变成100个词汇，然后变成1000个词汇，再变成5000个词汇，这样就是不停的在更新，小本子里面不停在写不停在写，死亡笔记本，词汇死亡笔记本啊。我这样的理解你们懂，我也懂了吧？我刚懂的，我就会有一种热血，就觉得说他讲的是这个事情，我就能体会了。因为我出 reaction 的时候，因为 有很多人就是比较无脑嘛，就是帮瘦子解释啊干嘛之类的，他能体会他这个心情。就像瘦子他没有在英文的母语长大，但是他很努力的去纠正他自己的腔调，然后去讲英文这样子。他的腔调其实讲的蛮标准的，所以会让人家误以为他有去学过英文，或者说有在国外待过这样子，其实他没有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啦。所以说代表说他那个腔调学得很像啊，这个其实是一种另外一种用心啦。我也是英文很烂的人，但是我都会尽量纠正自己的腔调自己的发音，然后尽量看到不懂的就去学这样，这是默默的努力，这就是做功课啊。哦，
欸，他刚刚有写了一个蛮专业的词汇，就是前面第一个 bar 的那个英文啊，那个 jam 啊， jam 就在有玩乐团应该就知道，就是即兴的意思，就是啊 jam 就是你随便弹一点东西，我随便弹一点东西这样子。我现场弄哦，他应该只是弄爽的吧。他这个就对了嘛，不是我要踏伐中音对压这件事情，他这个中音对压有注意到平仄，你知道吗？平仄真的超重要的，就是他刚最后那个 GQ， 就是他前面 What I Do GQ， 就是他有注意到那个平仄，这个就是对的，这种中音对压才是所谓的。就像有人在影片下面反驳我说，就是他说啊这样子腔调的转换啊，或说这样比较不一样啊，听感上的不一样什么之类，我马扎哎，但是你要做得顺啊，他这个真的做得蛮顺，而且他。Backup 里面一直加那个 Scratch 进去啊，这种 Old School 的感觉很棒。他这次饶舌的这个 Flow， 这首歌我没听过，先跟大家讲，这首歌我没听过，因为他这张专辑我并不是很喜欢，就听了几首之后不是很喜欢，所以我就没什么听了。那他做这个事情，他这个 Flow 很像在走跳里面的 Flow， 这个 Flow 就对了。行哦。行了，行了，我绝对不是因为你流量高所以称赞你的行，我还是习惯他这个样子，你知道吗？虽然说他出旋律饶舌唱歌也蛮好听的，真的蛮好听。上一张专辑，我习惯他这样子，就是我踏伐他假 A B 枪这件事情，这个在影片里面是有证据的。但是他这个假 A B C 枪，他那个咬字他是故意的，然后变成他的一种习惯。那他这个饶舌的 vocal tone 啊，他饶舌有两种 vocal tone， 一种是很扁的，然后一种是这种音色。他现在这么红，你们应该感觉得到我在讲什么。我喜欢他这一个 vocal tone， 他那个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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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那个鸭子声，我倒没这么喜欢。我觉得他这个 vocal tone 很好听。哦哦，耶！我以为劲歌要劲歌，结果他是要念口白。嘿、hey, ，他刚那个厉害嘞，他把艾弗杰尼那个名字拆成两个部分，在一个 bar 里面呢。他在刁你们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刚刚就是说他中文烂，中文没进步，他在刁你们啊，又在刁你们，好不好？他在回你们的 diss 啊，被 diss 了吧你们？他在回你们啊。你们今天挺不错的，开头就挺不错的，希望不要虎头蛇尾。哎，龟仙人这个押韵，这个比喻很棒，很少有人做。哎，这曲有押到吗？等一下，对不起，我重听一下。哦，他跟降落伞押哦。降落伞，我数一下哦，降落伞天花板。哦，我以为有三压到，原来没三压到，但已经不错了。以他的程度来讲，对不？你们不要这么严苛，好不好？整天说人家中文烂，很不错，很不错。这段不对啊，大家一定不要关注他。我们重听一次，刚刚那一段，这一段 C 段，我觉得还好。这边 generation 这边 bar 写错了 ，N。啊，哦，这边就顺了。MC Jin， 这个是很经典的饶舌桥段啦，但巅峰对决有点太泼了啦，有点太泼了。前面我觉得都 OK， 就是瞎到自己的名字是很正常的嘛。是很正常的，就像我有时候直播的时候，也会大家说：“哎、欸，来那个有订阅的 KWLG 贴图刷起来这样子，然后没订阅的 KLLG 打出来这样子。”我觉得瞎到自己是很正常，或者瞎到自己的 label 是很正常。这后面那个，我如果他们这个呐喊的部分啊，把它做成是顺的，是押韵的话，我觉得会更好。后面那个巅峰对决，巅峰对决，我觉得稍弱了一点啊，毕竟这种。呐喊的东西，如果比较能激励人心，然后比较能 turn 起来的话，我觉得会更好。
然后还有那个 C 段的那个押韵怪怪的，其他我都觉得说这样这首是一首蛮享受的歌，而且你们讲什么欧阳靖都听到，他就 diss 你们 diss back， 说人家中文不好，说你们呐、啊。NC 俊跟 MC 俊，哎，他们好像是同名哎，是不是啊？对啊 ，NC 俊就是 MC 俊啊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才想到这件事情，谢谢你提醒我，好像对他们艺名一样哦。你们现在有人知道 MC 的全名是什么吗？因为 MC 是缩写。你们知道 MC 是一个有进化过的词汇吗？跟神奇宝贝一样啊，干讲神奇宝贝又显老了，跟宝可梦一样。刚那段我要把它剪掉。讲麦快的是在靠腰，是不是？我尽量在精华补充里面跟你们讲 ，microphone controller 是一个解释。进化到中期的时候是 microphone controller， 它其实不是这一个词汇的解释，这个缩写啦。因为这个是演化史啊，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 DJ 跟 DJ 两个唱盘之间，然后他们播两首歌，开始发展出 DJ 这个东西啊，不管是任何的技巧，你们有听过那个吗 ？Master Flash 之类的，反正就是 DJ 技巧的创始人啊，有两三个人这样子。那这个技巧是他们把两段歌中间的 C 段，这两首歌本来他可能是都有唱的哦，吼，他是都有唱的。他把两段歌中间的 C 段，因为间奏的部分不会有东西嘛，他把两个间奏这样 mix 起来，然后把那个间奏延长，这个是 DJ 的来由这样子。那后来因为放，因为一直放都是音乐嘛，不管是碎拍也好，音乐也好，那他们就会找人然后进来，就喊一些 put your hands 啊这些东西这样子。所以他之前 MC 还不代表饶舌歌手，他只是负责炒气氛的这样子。那刚好刚现在看到瘦子嘛，顽童他们其实算 MC 出身的，他们以前就是在夜店表演，你要说他们是饶舌歌手他们还不是哦，他们只是在夜店表演，这样就是做一下哈嘿哈哎啊，大家燥起来嘿哈嘿嘿哈 I say ho you say hey ho hey ho hey 这样子，他们是做这个事情起家的。他那个龟仙人是一个 punchline， 饶舌里面有很多比喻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就像刚刚 TD 来唱，就是这个游戏没有人能超越我啊，你在巅峰我就在天空，干我真会押韵，这我刚想的，刚刚那一秒想出来的，你在巅峰我在天空是不是比你还高，因为饶舌里面有很多比喻，他这个龟仙人这个比喻是一个 punchline， 就是很有记忆点这样子。干我真的是要该写歌了，一直在做这里做这个废物事也不是很好，我刚刚那个真的很押，我好厉害哦，我八个字双押，而且平仄跟押韵都到，强，太强，饶舌歌手，我射。